六龟也按多年古无发展咯，只唔简单梦到18罗汉山自然保护区开放诶，采体居民如提看做地方发展的新机会。唔单止会出家呢去参加导览技术团，同时盘点地方资源，促进各社区嘅合作，将会帮助去参加环境教育，也得游客嘅停留时间。主要负责观光旅游嘅茂林国家风景区管理处。每个出境呢，提做游客服务中心的招商，还个做露营区。不过现在保护区度有后卫，有讲讲会有石头跌下来，也个露营区目前正式营运，地方风唔咩该看好。后来我们这边苗已经又在长。快就是矮化的，这个就是矮化的这样子。它用铁丝勾住哎。对。哦，嘿，我买样啊，哇！好，那我们在试吃的过程当中，就会开始进行木瓜相关的知识做解说哈，然后呢，跟客人有一些互动哈，就属于问答的时间。做导览技术员的6位人不时会向下开会，讨论安样的屯18罗汉山自然保护区开放过后带来嘅影响，有效的带起社区导航，屯下下的观光资源结合，同时规划相关的教育、生态、游览的行程。今日一定来到其中第3年的木瓜园，会规划几只木瓜的行程。如果说这样参观我们园区啊，我们应该注意是什么？我们是要去看一些那个果园是不是适合纳入嘛？这环境部要注意什么？可能我们就要跟大家来讨论说，以后我们哪个点是应该注意的，然后跟园主怎么去沟通。一旦设计去到个人体验，认真思考体验价格，来游览的人为体验到乜嘅，感受到乜嘅。配合18罗汉山解说的发哈，过来采果的发，差不多会有4点钟的时间呐哈。如果说我们时间够的话，我会做那个 DIY 的部分啊，比如说我们做木瓜棒来掉啦哈，还讲其他木瓜奶酪来掉，拢可以做 DIY。DIY 迄个都可以你去园子里面哈去做采果体验那样。大家向下问嘅，潛出地方項有哪條特色資源，就係望等大埔開放18羅漢山自然保護區，會同人屬嘅嗰叫嘅加強家庭嘅法律。所以这个保护区它不会只是一个独立于这个六龟地区的保护区，它的发展跟当地应该是息息相关，甚至因为现在的一个环境教育的一个启动，那让六龟区的居民来参与保护区的环境教育活动之后，又能够适当的引导来访的朋友进到六龟已经既有的这些观光产业里面去。我们希望说用18罗汉山当的几个起点，以后我们慢慢会把游程慢慢带入六龟，希望它能够除了在18罗汉山停留2个小时之外，我们可能有2天或者1天都留在我们六龟地区。那这个时候，我们很多的伙伴们就开始会去踏访我们现在当地的有什么特殊的景点。我们现在做的就是资源盘点，我们在六龟这么多地方有哪些人文地产景？就是专业解说员，那他也可以带领到各个社区，看你要 A 路线、B 路线，你要温泉的，还是你要农事的，或者是你要有可能泛舟的，或者是你需要有什么样的，把六龟所有的特色集结起来。所以我哋六龟社區資源安度，我哋希望大家社區跟社區合作，來盤點我哋所有嘅資源，本區嘅社區做到運用一條資源來規劃多年，不管生態旅遊也好，宗教嘅旅遊也好，喺體驗採果也好，要得到豐富嘅資源部分，我哋做到加到合作嘅方式來處理區塊。技術培訓課程今年一開課就上嘅131例採聽人去報名，無本試試專業，大家就按支持，ทีมีอยู่46上人同行認證，採聽人嘅同時，連社區行嘅條件如此多唔到咁先。这一次我想说，可能是一个契机，可能大家都因为风灾的过程当中沉寂很久，他希望有一个转型的力量。然后如果这样子带动的话，许我们期待这一次能够真正的很好的一个转型。所以大家也已经
沉积很久了，所以这个力气可能这个时候在这个契机上发出来。我们六龟地方要发展啊，需要人力啦。那我觉得我返乡回来之后，应该要出一点力来帮忙，所以我就加入这个解说团。8月过后，来天灾呢，将安尼那六龟区的安尼体力环境破坏，甚至于来给伊呢，讲安尼呢安尼的农体啊，冲坏起来。尽量讲安尼留伫安尼上校的手上呀，大家来有安尼意思呢，来共同保护安尼这个安尼伊呢生存的蔬菜。来恢复安尼以往的安尼伊的离散的安尼的情景。老弱妇孺也有啦，青年才俊也有，可是大家都很用心我们很希望说能把六龟推展出去大家能来共襄盛举来好好经营我们这个地方当然最主要也是要带动我们的经济。风采过后，六龟人俗的改旧，地方的人三度起飞，希望家乡再个发展起来。主要负责观光旅游的苗栗国家风景区管理处，风度一下人改好去旅游的起飞，提18路昆山自然保护区顺条的空气，使人500万元可以上分批的旅游区。那我们因为还有几块土地，官方我们的土地在那边，所以我们现在陆续也在建置一些衔接的工程。比如说未来到了这个地方，除了有没有机会可以露营住下来，那有没有机会可以骑脚踏车在隧道里面，在外围的一些人行步道去做串联。苗管处规划的8类旅游车位，18类小型旅游区，希望人客体验沿途甲高級地位。不过目前正式营运，各方面就知道一项计划怕做唔成。旅游区提太路顺，车位各上各下，吵吵闹闹，更怕影响旅游的热水幕。韩国亚只嘅离保护区嘅办公室表铁圈，该位有石头留下来，更怕唔安全。因为它离那个3号跟4号隧道口中间那个大崩壁，其实是蛮近。我们过去的经验其实是常常会有大大小小的落石会直接掉落到那个路面上。那如果说在那个地方游客在那边露营，那他很可能在没有就是管理人员或是解说人员的带领下，他自己翻进去了，那就有那种被砸到的风险。所以我是觉得在那里设那个露营区是有一点不是太恰当。保护区有人受骗呢，可能去旅游嘅人唔拄好就入去。另外3項嘅山體會按到檢測起火阻塞，將疏散的然後衝突就有可能會發生。今天如果是露營區，遊客沒有把垃圾處理好，或者是說他即使丟到垃圾桶了，獼猴跑來去翻啊，去那個久而久之，它也變成是一種習慣。那壽山遇到的問題，可能在那裡也會遇到人猴的這種衝擊。這個部分呢，我們會要求我們貿管處這邊對於露營區未來的那個遊客的一個規範呢，會加強，包括它的用火的一個規定，包括它食物殘渣的一個需要代理的規定。那碰到人猴的這個部分呢，我們需要也是採取3步的一個行動，就是不接觸。不騷擾，也是不餵食等這3個一個原則。我哋除了運用嘅安全上顧慮到是最大體的優先啦，所以我哋會共同介入呢三方面呢，來共同來討論，係咪做得一種嘅部分安全生態一定來顧慮好來，來營造一種嘅安尼氛圍，比本國度嘅遊客來，係唔像開放以前係希望有啲強勢出來，係本多半遊客係我哋相信底下講公部門都也一部分用管制來接下。我们再怎么弄，我们还是会跟林务局主管机关那边去做多方面的接触，了解他们在维护保育区这样的一个条件是要什么。我们基本上我们会愿意遵守的啦。那如果真的连这个都不行，就连露营区都不会，那我们当然会放弃。
第六季最先会经过18路环山，保护区开放对六季人来讲，像是某一个优嘅机会。大家如果同心，建议嘅官民合作，沙區整合新嘅觀光方式。唔過冇經過詳細考慮，按條件嘅觀光規劃，減下困難對也將會開始嘅生態旅遊帶來乜嘅好處。